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先来打一下黑嘉嘉老师的地狱级哦。那刚有带大家来解受成就哈，现在就来使用蚩尤哈，刚潜能解放的年度黑金呐、啊，来解一个全火加三种族的配置。好，那队伍跟龙科配置一样，我都有打在旁边哈。啊，如果没有 CD 减二龙科的话，没有关系，就是多偷几回合，让乐乐可以跳起来就好了。然后这个载梦妖狐龙科啊，他是拿幻灵商店的火妖狐哈去压成龙科，就可以拿到这个。好，那如果没有奇诺的话，就是可以换成超大巨试试看，反正就是要解一回合三十火哦。然后暴风行者这个，不是暴风行者，赤拳行者哦，暴风不是一定要解哦，所以如果你说要直接拔掉也是可行的哦。好，那总之这边是我的队伍跟龙科配置，如果有疑惑没有看清楚，可以按暂停之后再看一下哦。剩下就边打边讲解喽，来第一关。好，第一关这边的话呢，就是偷回合等乐乐跳啊，当然不要手消到暗，对面有暗符十连击灵化哦。好，那再来就是那个啦，蚩尤的回血哦。我们刚好这个红绿灯会停在那个蚩尤的直行，所以这样子可以完全回血，是不用担心的。好，那这边就是不手消火偷一下。好，那乐乐跳了之后呢，我们就直接开乐乐。好，然后我们开蚩尤选择三鼠版面，这个左上角这个。好，然后我们去把那个火珠多切一组出来就好。你可以跟我画面上一样这样转哦，就是水珠先拉到倒数第二，然后往左。然后这边再往下，然后再往左哦，这样火珠多切一组，它就是七 C 哦。对，因为蚩尤没有无次不 C 啊，所以这边的话我们就是要乖乖转到七康哦。OK， 好，接着来到第二。好，第二的话我们开主角，然后先不要手消到光珠哦，我们先带走左边那一只啊，下一回合我们再带走右边这样子。好，所以这边的话呢，就是避开光珠。你可以稍微叠啦，但是不要消到哦，这个是重点。好，好，然后这边的话是六组属性猪，你都开主角了，应该是没什么大问题才对哦。好，来，接着第二回合的话呢，我们就开蚩尤，然后我们选择那个光暗星版面哦，好，这样也是刚好六组属性猪啊，就直接送他。OK， 来这边一样带过去。好，接着第三。好，第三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再把乐乐打开哦，然后我们开蚩尤，然后选择无鼠版面哦。你要选择无鼠版面或者是无鼠新版面都可以哦，反正对面是无鼠墙，我们就是去符合它这样子。啊，其实两个都是无鼠新版面啦，所以应该要说你要选择六 C 版面还是十 C 版面都可以哦。好。来，接着二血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可以补一个奇诺的记一加记二哈。好，然后这边的话呢，要大力去转到三组十字，嘿啊，你就是看好再去转这样子哦，避免就转到最后面慌掉了，这样子就会没有办法达成他要的东西哈。好，这个是第一回合，我知道听起来很难啦，但是也只能祝大家顺利成功，要不然就是直接把时光牌搬出来用。好，来，这个是第一回合。好，来，接着第二回合哈，我们再转一次。好，新木水，好 ，OK， 应该是没有问题。新木水 ，OK。好，那这边还有奇诺的真伤助阵，应该是没什么太大问题哦。OK， 好，接着第四。好，第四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先开乐乐。好，然后接着我们开蚩尤，选光暗星版面。好，那这边第一回合我们先大力，不是大力啦，先送给他，第二回合再大力转哦。好，第二回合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就直接大力转。OK。好，来，接着第五关。好，第五关的话呢，我们再开蚩尤，然后选择那个三鼠的版面，就是左上角这个。好，来，接着我们转数字二一，那数字二一怎么转？哦，这颗火棋手拉到最上面，来，接着往右，往下两格，然后再往右，哦，这样就是数字二一了。
好，来这边一样带过去。好，来接着来到王一。好，王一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可以先开乐乐偷一个回合哦，这个回合先偷，先不用转，没有关系哦。好，第二回合我们去把暴风解掉。好，那解掉之后我们就直接大力转了哦。好，OK， 来这边带过去没问题。好，来接着二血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先开那个蚩尤选择无属新版面。好，选这个。好，来接着我们开奇诺哈。好，然后最后我们补一个主角上去。好，那这边就直接送他就可以了。好，来这边二血也直接带过去。好，接着来到第三条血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就是再把乐乐打开。好，然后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可以开蚩尤哦，蚩尤没有跳，那没有关系，我们就直接大力转吼。好，不要消到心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看一下伤害够不够哈。欸，好，这边差了一点点。那我们这边的话呢，就是把蚩尤，蚩尤，好，算了，他这么调皮，我们就不要指望他了。我们这边就大力转，不守消心，可以把奇诺基尔补下去啦，那个大增伤哦，比较爽。OK， 好了，那以上这边是蚩尤结一个全火成就，给各位全火加三种族成就，给各位稍微做一个参考哦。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就下一部影片再会啦，拜拜。